着2022年已经过半，周深依旧发挥着劳模属性。这周两天三场晚会即将来袭，先有他加入央视夏日歌会，紧跟着又官宣加入田埂上的童年。这不，观众正开心的时候，周深又马不停蹄公布的最新消息，参加微博电影之夜2022央视中秋晚会。晚会总导演已经发文称2022中秋晚会录制结束。据悉周深也会加盟本次的中秋晚会，真是劳模本模呀。周深上半年贡献了超多的经验舞台，一起来看看吧。你看过的星空，穿过百年时空再相逢，你留在风中摇曳的那么红，在心中。从一开年周深呀就忙得和陀螺一样，一个人参加了五场跨年晚会。我个人最喜欢的就是和杨洪基老爷子的这场一老一少的跨时代对唱，震撼心灵。今年周深加盟天赐的声音，几乎每期每一场都堪称经典，尤其是和盖的这场《玫瑰少年》，更是泪洒舞台。和张韶涵合作的《一路生花》则是堪称神仙打架，直接斩获了年度金曲。我希望许过的愿望一路生花，护送那时的梦抵挡过风沙，指尖的樱花如是写谁的韶华，疯狂的热爱夹带着温雅，的央视七夕晚会，周深在场如愿致敬航天员。舞台上的周深嗓音空灵干净，声音温柔又有力，听的人是热泪盈眶呀。再加上整个舞台的如梦如幻，成功给予观众们一场视听盛宴，将华夏飞天的浪漫用歌声表达了出来，听完心都要化了。而我将梦一所梦的团圆，而我将梦你所梦的团圆，愿你所愿的永远，走你所走的长路。周深如今在乐坛中那是炙手可热，各大音综几乎都有他的身影。今年在为歌而战的收官之战中，作为特邀嘉宾压轴出场，真是一开口就惊艳了全场。不久，为了庆祝香港回归25周年，周深用粤语献唱了这首《祝福》，深情嗓音唱出了风雨同舟、血脉相连的民族柔情。真太可怕了，唱什么歌都能唱得太好听了，又有谁能拒绝得了听他的歌呢？在百花奖和交响乐团一起献唱一首《洪湖水浪打浪》。湖水呀啊浪呀嘛浪打浪啊，洪湖
化的传承。老歌新唱堪称全场最佳，是名副其实的百灵鸟，唱红歌格外温情动人。一夜之间，周深的神仙翻唱直顶上热搜。结束的周深个人线上专场演唱会，一个人一个半小时，一口气唱13首歌，1.4亿人次观看，真的太牛了。不得不说，这上半年周深真的太忙了，听说下半年他还有几个常驻综艺，让我们一起期待一下吧。电台采访古早的土鸡蛋。哎，刚才我看到有人发，哎呦，土鸡蛋，哇，土鸡蛋是一首歌吗？土鸡蛋是一首比较本土的小恶搞的一首歌啊，我没有听过。哎，不需要听，我有幸今天晚上可以提个神嘛，哎，可以提个神。土鸡蛋是哪里的歌啊？我不知道，就那个土鸡蛋，它唱起来就是，你真要听吗？我真的没听过，我是一个电台 DJ 啊，我对一切的音乐感兴趣啊。对，那我给你唱副歌两句好吗？好呀。这首歌也有什么副歌吗？这个高副歌中间那个部分就是。土鸡蛋啊，贼贼一贼空啊，土鸡蛋个儿得空。哦，这是个说唱啊。他也有唱的地方，你要听唱的地方是吗？对啊，就这个真的没有什么好听的意义。日升月落，此心已交。